大嫂徐冬冬红裙喜庆，傲人上围，鹤立鸡群。日前，大嫂徐冬冬在微博晒出一组性感美照，并配文：快过年了，穿点红色比较喜庆，包身红裙加高领比较感性。照片中，徐冬冬身穿艳丽红皮裙，十分应节喜庆，傲人上围依然鹤立鸡群。网友纷纷表示被大嫂的美颜暴击，并在评论区留言：春水初生，春林初盛，春风十里不如你。你轻声歌唱最好。